各位朋友好，这里是小民之心。今天是9月27号。昨天，世界互联网大会乌镇峰会在浙江乌镇开幕，刘鹤以视频方式出席，宣读习近平的贺信并致辞。刘鹤在致辞中提到，将坚定不移地推动改革开放和高质量发展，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支持民营经济健康发展等等等等。最近一段时间，刘鹤多次在媒体亮相，很是引人注目。9月6日，2021中国国际数字经济博览会在石家庄开幕，刘鹤以视频方式出席并致辞。刘鹤表示，必须坚持社会主义市场经济改革方向，坚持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支持民营经济发展的方针政策没有变，现在没有变，将来也不会改变。9月16日，第17届中国国际中小企业博览会和首届中小企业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在广州开幕，刘鹤作书面致辞。刘鹤再次强调，中国政府坚持社会主义市场经济的改革方向不改变，坚持对外开放的基本国策不改变，将继续大力支持中小企业健康发展，坚决支持民营经济健康发展。今天，刘鹤再度提及支持民营经济健康发展，这是他在20天的时间内第三次就民营经济问题作出表态。从去年阿里巴巴被调查以来，中共监管机构明显地加强了对民营企业的控制，针对民营企业的调查名目越来越多，众多知名的民营企业，如阿里巴巴、腾讯、美团、滴滴，以及众多的校外培训机构，都受到了调查和处罚。特别是在最近这一段时间，当局的强制监管措施已经引发了市场的震荡，而所谓的共同富裕政策更是导致社会恐慌。尤其是众多的党媒在八月底同时转发了毛左的一篇文章，每个人都能感受到一场深刻的变革正在进行。这篇文章宣称，这次变革将荡涤一切尘埃，让外界格外的担忧中国经济的走向，担忧习近平当局是否会进行新的文革。今年5月，网上曾经流传了一篇刘鹤以前发表的文章，题目是没有对文革灾难的反思，就不可能有今天中国经济的增长。这篇文章的内容和题目和当下的政治氛围严重对立，因而引起了国内外的强烈关注。刘鹤在这篇文章中特别提到，有三件事是经历过文革的这一代人无法回避的历史责任。一，是强化社会共识和推动改革开放；二是总结历史经验和推动理论创新；三是思考深化改革的导航图。其实这三件事就是一件事，那就是坚持否定文革，继续深化改革。刘鹤发表这篇文章的时间是在2008年，那时中国的政治形势已经明显的左转。刘鹤强调，坚持否定文革，继续深化改革，并非泛泛而谈，而是有明显的指向。也正因为如此，刘鹤的这篇文章在最近这些年不断的被重新刊载。刘鹤大概也没有想到，后来这些年，中国的政治形势变得更加的严峻，他大概也不会想到，他能够成为中共的中央财经委员会的办公室主任和国务院副总理。在习近平大开历史倒车，重新肯定文革的今天，一再刊登他的这篇文章，这未必是刘鹤本人的主意，但这篇文章却让外界对他有了更深的认识。看过这篇文章的人都能感受到，在如何看待文革这个重大的问题上，刘鹤的思想和习近平格格不入。然而，他们二人的关系似乎又非常的亲密。外界普遍认为，刘鹤是习近平的亲信和经济智囊。刘鹤生于1952年，
比习近平大一岁多。和大多数的红二代不同，他一直从事财经的专业工作，似乎并没有特别强烈的政治热情和政治野心。如果不是特殊的情况，刘鹤终其一生可能只是一个高级幕僚，这可能就是习近平格外看重他的地方。2012年11月，习近平就任中共中央总书记，12月的首次出行就选择了南下广东考察，并且在深圳向邓小平铜像敬献花篮。当时有不少人认为，习近平的这次广东之行象征着他将继续改革开放。当时刘鹤就在习近平身边全程陪同。2013年5月，习近平在会见美国国家安全顾问的时候，特地向他介绍刘鹤，这是刘鹤，他对我非常重要。后来美国的媒体对此做了专门的报道，报道认为刘鹤的工作是勾勒中国经济前景，而这一前景将指导中国未来十年的行进方向。在红二代当中，像刘鹤这样接受过系统的专业训练的经济专家并不多见，习近平因而对他有所倚重。就在习近平准备召开18届三中全会的前夕，国内媒体刊登了一篇文章，题目是刘鹤，你对中国究竟有多重要。这篇文章提到，顶层设计这个名词最早来自信息产业，出现在12五规划纲要当中，刘鹤全程参与了该纲要的起草过程。他对这个名词是这样解释的，顶层设计包括基本的价值取向，要达到的主要目的以及先后顺序。因为中国已经过了东试一下西试一下的阶段。这篇文章认为，在即将拉开帷幕的18届三中全会上，将会讨论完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的有关意见。该会议将会从顶层设计的角度确定下一步的改革路线图。这篇文章还提到，刘鹤是改革派，除了作为中央领导人的建议者之外，他本身对政策的制定有很大影响。值得玩味的是，主张顶层设计的刘鹤在价值取向上明显的和习近平存在着冲突，这也就意味着刘鹤的顶层设计一开始可能就存在着无法实现的问题。另外，这篇介绍刘鹤的文章说，刘鹤具有政治肃将的气质，不显山不露水，低头做人，高调做事，绝不搅在漩涡中心，绝不跟人产生正面冲突。刘鹤和习近平的私人关系外界知道的并不多，除了刘鹤红二代的身份，刘鹤的这些个人特质或许是习近平能够接纳他的一个重要原因。在中共的十九大上，刘鹤成为了政治局委员，进入了中共的权力中心，随后又出任中共的副总理。刘鹤的跃升无疑和习近平的个人偏好有很大的关系，也可以说刘鹤能够担任这样的重任，习近平起了决定性的作用。刘鹤出任中共的副总理后不久，便爆发了中美贸易战。在应对这场贸易战当中，刘鹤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他亲自参与了与美国的相关谈判。只是这场贸易战的规模却是越谈越大，至今都没有结束。这其中最严重的一次贸易战升级源自于中共高层突然推翻了已经与川普政府初步达成一致的协议草案，而这个协议草案正是在刘鹤的亲自参与之下和美国方面谈了十个月的结果。有消息说，在这份协议中，中方承诺将这次谈判的结果以法律形式确定下来，因而需要对国内的相关法律做出修订。但是在最后关头，习近平否决了这份协议，
否决了刘鹤的努力，实际上也否决了他习近平自己。可以肯定，这样重要的谈判，刘鹤不可能擅作主张，重大问题他一定会随时请示习近平。习近平做出决定，背弃对美国的承诺，一定是出于政治目的，而且这个政治是和习近平的个人权力和权威有直接关系。而这个结果反映出习近平出尔反尔、翻云覆雨的特点。当然，刘鹤执行了习近平的决定，否决了自己的努力。在这场贸易战中，美国对中共的要求已不仅是贸易平衡问题，而是涉及到了中国经济的整体走向。无论刘鹤是如何考虑的，在这些重要的问题上，他都必须依赖习近平的决定，他只能在习近平决定的基础之上做一些细节上的谈判，不可能达到战略性的高度。最后，在美国依然维持高关税的情况下，中共当局和美国达成了第一阶段协议。实际上，在这场贸易战中，中共当局全面失败。只是这次失败似乎并没有让刘鹤失去习近平的信任，毕竟这次谈判的主要决策应该都来自习近平本人，刘鹤完全是在遵照习近平的指示行事。最近这一年多的时间，中国的经济形势更加的严峻，而习近平在基本上清洗完了党内的对手之后，也开始把注意力放在了那些民营企业和民营企业家身上。在习近平看来，那些规模巨大的民营企业以及家资亿万的民营企业家已经严重的威胁到了中共的统治，威胁到了他的权威。出于对政权崩溃的恐惧，习近平开始近乎疯狂地打压网络巨头，整肃行业龙头，以监管为名，强化了对各类民营企业的控制，试图实现对中国经济全方位无死角的管控，重新回归毛泽东的社会主义。这其中最新的事例就是对滴滴出行的打压。他打压的理由是滴滴出行不顾中共网监机构的警告而在美国上市。习近平的疯狂举动已经严重地冲击了中国经济和就业，尤其是严重地打击了国际投资者的信心。就在这个月的21号，《华尔街日报》披露，这些针对民营企业的一系列监管工作的细节，习近平不再交给刘鹤处理，而是由他亲自领导，并直接向中央办公厅发布指令，指示各部委采取行动并协调政策。尤其非同寻常的是，刘鹤还因为没有阻止滴滴赴美上市，被要求在党内做自我批评。关于滴滴出行的话题，我曾经制作过节目《狼多肉少，只能拼命争夺》，习近平亲信们打起来了，进行过分析。可以确定的是，滴滴出行能够上市，肯定是按部就班的走完了必备的程序，他得到了中国证监会的批准，乃至于得到了国务院负责人的批准，也就是得到了刘鹤的批准。而滴滴出行披露，中国的网监机构并没有向滴滴出行发出过不可赴美上市的指示。在滴滴出行被处罚这件事情上，滴滴公司只是一个无关紧要的角色，真正的主角是中共的网监机构和中共的国务院，是这两个重要的部门发生了冲突。习近平实际上站在了中共的网监机构一边，刘鹤只得被迫做自我批评。刘鹤多次在公开场合中提及，市场在资源配置中起决定性作用，当经济发展到一定阶段之后，政府和市场这两只手的关系逐步发生变化，企业家阶层开始成长并且发挥重要作用。然而，中国经济的走向和刘鹤所说的可并不一样。几天前，
美国《华尔街日报》有篇文章，题目是《习近平寻求约束中国式资本主义，坚持毛泽东的社会主义愿景》。这篇文章其中提到，刘鹤被公认为市场友好型改革者。过去的几年里，在为避免与美国爆发贸易战而进行的交锋当中，他在国外磋商中代表中国最高领导人。有时面对持怀疑态度的美国人，他会试图将习近平的行动描绘为推动停滞不前的市场化改革所采取的必要步骤。这个月的16号，中共当局突然宣布正式申请加入全面与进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而这个协定最初是在美国的主导下制定的，作为全球最高标准的自由贸易协定，在劳工权利、环境保护以及禁止向国有企业提供损害竞争的补贴等问题上都提出了很高的要求。中共现行的制度和做法与这个协定差距很大。习近平当局一方面对民营企业疯狂打压，试图重新实施计划经济，另一方面却提出要加入世界上最高标准的自由贸易协定，这无疑反映出习近平的思想的错乱和言行的矛盾。很有可能面对这样的局面，刘鹤也是无所适从，只能听之任之。华尔街日报说，刘鹤被公认为是市场友好型的改革者，这或许是对刘鹤比较客观的描述。然而，习近平显然不是一个市场友好型改革者，而是一个对市场经济有极大戒心的决策者，甚至是一个敌视市场经济的独裁者。而刘鹤一直能够被习近平接纳，这确实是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刘鹤在被习近平启用之前，一直从事幕僚工作，从来没有担任过党政领导。习近平应该知道，刘鹤没有政治野心，也没有自己的政治基础，对他的权力不会构成威胁。刘鹤这样的人在中共高层并不多见，在红二代中尤其不多见。习近平确实需要刘鹤这样一个熟悉经济事务的红二代，只是在基本的思路上他们二人并不一致。结果习近平就刘鹤这么一个智囊还是没有重用。可以说习近平走到今天天怒人怨这个地步，完全是咎由自取。中国的经济政策在中共这里无疑是一个政治问题，刘鹤只能听从习近平的决定，在现实面前收起他自己的理想。似乎刘鹤也甘心于做一个智囊而不是决策者的角色，这或许是他们能够相安无事的原因。好，关于这个话题今天就说到这里，小民之心谢谢各位，再见。